自己做错事情，他不对，处罚他，让他知道他错了。OK， 因为他都知道，他有感知。但是如果是一个病人，我们处罚他，他出来之后，他可能还是一个病人，没有解决这件事情，那对他到底有没有意义？我觉得是值得我们去省思的。所以你问说我们能做什么？我觉得我们一般人最能做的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们千万不要去歧视精神病患，也千万不要去逃避。我们身旁就是有很多精神病人，这精神病可大可小，大到很多视觉失调，小的可能我们会讲一般人比较常遇到的，可能像是忧郁症等等。我们上一代已经做出一个很大错、很错误的示范。我好比说，我非常多亲戚就觉得、啊、精神病就是你心情不好而已才会得忧郁症，不知吴宗宪对这种人，像这样子的观念，我们就应该呵斥。我们应该要知道一件事情，就是精神病跟我们一般所接触的病都一样，它就是我们人生病的。有病，我们就要鼓励我们意识到这些病有病的人，赶快去看医生，这并不可耻，就去治疗。可是我们看到是太多人怎么样？好比说，跟他讲说，你的小孩子可能得到精神病，我的小孩怎么可能有精神病？你才有病。像这样子逃避的问题，才是种下我认为这些悲剧里非常巨大的一个种子。我们应该去理解，每一个人都有可能生病，每一个人你的生活在这世界上再怎么样成功，你都有脆弱的时候，你都有失败的时候，你都有挫折的时候。这些挫折可能会引发你一些心理的疾病，这是每一个人都有可能的。我们经常可以看到非常多的脱口秀主持人，其实他们都是有忧郁症的。有非常多的喜剧演员其实也是有忧郁症，这并不可耻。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要做的事情是，我们要增加我们的病耻感。发现身旁有不对劲的人的时候，我们鼓励他们，带他们去看医生，提早获得治疗。有可否想过，如果那个杀警案的那个人，那个得到失血失调症的那个人，他早一点获得到我们国家比较好的照顾，他早一点能获得到比较好的心理治疗，今天这场悲剧可能就不会发生。因为他今天做出这样大事，做出这个错事，其实跟法律都没有什么直接的关系。不知道大黑有什么要补充？就是刚刚郭毅提到，任何人都可能成为精神疾病患者，这个不是开玩笑。因为我们举个数据，上次录影的时候有做功课，录音啊，那个2007还是2005的卫福部的调查，这个那个年度去看精神疾病的挂门诊啊200多万，然后在200多万人次当中呢，视觉失调患者在那一年有10几万，哦，所以这个比例很高。那在另外一个地方，我们跟范科学有合拍一个影片。然后他那期在探讨视觉失调症的成因，那他成因呢是什么？他很多种假说啊，假设的假。那其中最有一个假设是脑内的多巴胺，所以这个代表什么意思？感冒是什么引起的？病毒。那我们的这个视觉失调症可能是什么？可能是你脑内的化学物质。所以它其实本质上就是一种你身体的机制产生的一个异变，然后做出你旁人比较不能够接受的事。所以设想一个问题，刚刚同学问哦，为什么我们要去处罚？我们为什么不处罚那些无法自我控制？你想象一个状况就好，假设你打喷嚏或咳嗽，然后我们就处理不以死刑，你会觉得很冤枉吗？你脑袋多巴胺失调，你能控制吗？来举一下手，你能控制多巴胺的举手？不可能吧，这太荒谬。所以我们为什么不去处罚那些不能控制自己的人？因为他就是多巴胺嘛。你不能控制多巴胺的话，那你凭什么处罚他？你没有正当性。所以回到刚才同学问，我们可以做什么？这刚才算具体的问题哦，这个再重复复制贴上一下，找出问题。然后提出改善问题的那个手段。那这边有什么问题？几个角度啊。第一个，从最显然的，警察本身为什么？警察他需要一个良好的护具啊，对不对？警察真的说上去面谈的时候，他只穿制服那种衬衫的那种之类的。那你觉得这个衣服能够防刀防枪吗？不可能嘛。所以警察设备哦要改善，还有警察那个面临到这个防范的技巧要定期更新嘛。所以这个就让我很愤怒啊。好是认真的，就是说警政署长他在面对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他只会做一件事啊，我们很愤怒，我们要上诉。可是他忘记做什么，警察的设备要改善。所以警察的问题是设备跟他的一些技术不够优良，导致无法防卫自己的时候，警政署长只会震怒。那我们要装警政署长干什么？我们都会震怒啊，所以问题在这边，手段没有改善的话是空的。再来，这个精神疾病患者他有什么一个状况去面对？他的社会安全网不足。你想为什么那个患者他2年没有吃药，他有病史10几年，那为什么最后犯案前到退后2年是没有吃药？为什么？其实病史感是一个关键，因为一般精神疾病患者他对于精神疾病本身没有病史感，你没有病史感的话，你要怎么知道自己要去吃药？所以没有一个社工这样的角色作为安全网去接触他，你要怎么让他避免未来下一次再发生？
哦，所以问题在哪边，你就要用那个好手段去改善这个问题。所以总结一下，警察的话就是他的设备嘛，跟他的那些防卫技巧嘛。那这个精神疾病患者这边的话，就是他没有人去，社会安全网不足够，社会能量不够，哦，人也好，这个资源也好都不够，没办法去照顾每一个个案，接不住那个人嘛。所以如果我们不改善这些问题，然后整天那个时候唯一死刑，死了这个人还有千千万万这样子很多的一个我们需要照顾的风险。想想刚才说的数据，200多万人潜在精神疾病的需求，这个照顾的需求，大家思考看看。